奇怪的是，当警察局大批人马赶到的时候，麦叉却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了耶。蛮牛局长不仅不相信朱棣所说的话，而且还要将他撤职。不行，立刻说，你给他48小时，所以我们还有10个小时可以用啊。警察离开之后，朱棣很感谢尼克那么挺他，他领悟到狐狸身上好像有他一开始不知道的特质，其实他们两个好像没有那么不一样哈。这时候呢，尼克突然想到，交通监视器应该也有录到麦叉哦。问题是，他们要怎么调阅交通监视器呢？没问题，我有朋友在市政府工作。朱棣这样说。